个就是 Red Bunny 的节日，它就是一个这样的兔兔。Find a red rabbit in store to win over 50,000 prizes to be earned. Hello, everybody, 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和妈妈来到了 warehouse， 然后呢，他们现在这个从 March 26号到这个 April 的17号，他们有一个 Red Bunny Hunt， 就是他会在每个店里面呢藏很多这个红色的纸兔兔，然后你找到了之后呢，你就会得一个奖，所以我们今天也来找一找。这红色纸兔兔就有点像这块这种，它是一个纸做的，然后它会藏在就是各种这些地方。然后这个 Red Bunny 呢和这些 Bunny Chocolate 就是给这个复活节是17号快到了，然后他们就会来这个小游戏，然后这会儿有很多兔子，不同兔子的巧克力还有蛋，就是大家都知道这个彩蛋呀这些的。这有一个巨大的蛋，他们这会儿有这种 marshmallow， 在上面就挤了糖霜，好可爱。好，底下的小鸭子打工。马贝利 ，it's marshmallow， 要蓝色的，在外面都能闻到这个 marshmallow 的味道。复活节最 traditional 就是吃巧克力。他们巧克力蛋、巧克力兔都是巧克力做的。这还有这种 ，oops， 这还有这种迷你的小蛋。好难找啊！他们藏得太隐蔽了。看看缝隙里面有没有，因为它是这个 cardboard 做的，所以它是很薄，就大概这么厚，然后一个小兔兔还挺大的，所以应该翻一下就能找到。找着找着被这吸引住了，你看这个墙上的花都是立体的，好硬。就花的小蝴蝶的，啊，这会儿有最酷的这个蜥蜴还是壁虎，绿的和红的，像 Christmas color。兔兔们，巧克力兔兔群，还有这块大好的哦，还有亮晶晶的纸。这还有不同的，这块还有一个松鼠，拿着一个松果，哎，这块，小松果，有不同牌子的巧克力，他们都会立一个不同牌子的 logo， 像这块是这种巧克力，这块是这种巧克力，不同的种类。这儿还有这个小 kiwi 的巧克力， kiwi 要中间这儿还有个蛋，
这个是非常典型的一个图，因为它这个 kiwi 弯下来，它最后就是一个圆的，所以他们巧克力也会这么做。而且光是那个嘴特别细的话，它很容易断。好找啊，对，刚才那个女孩找也没找到，这会也有这种海里的蛋的一样的感觉，它这会是个海的盒子，里面有一个彩色的这个蓝色、银色和白色蛋，这块大家肯定想不到有这么大的巧克力，这块就是也像一个 dragon 的嘴，然后这里就它红色的这个。然后喷出来火，或者可以说是舌头，其实里面就有个巨大的蛋，这块还有 unicorn， 这个也大，哇，是个兔圆，兔兔，这块还有这种空心的蛋，不同的蛋都有。还有这种白巧克力，如果大家喜欢吃白巧克力，还有白巧克力蛋蛋，还有这种大家可能都吃过，就是那种蛋蛋，它里面有个乐高，那这个里面就有个巨大的玩具，哦 ，chocolate castle， 这还有个蛋蛋往外看，然后还笑着戴了个小皇冠。我们在这儿找了好久，没有找到牌牌，也有可能已经被别人找到了。然后，下周我们可以再来找，或者那改天我们再来找，可以再给大家分享。大家也可以去自己最近的 warehouse 看一看。我今天问了一下，他说 warehouse stationery 是没有这个，Red Bunny 这个节日的，所以大家如果去的话，一定要去 proper warehouse。那祝你幸运，也能找到 Red Bunny， 拜拜。